移民署要求大约12000个中国配偶甲因的囡仔，要爱伫3个月内提出已经注销中国户口的证明。今仔有一个中国配偶是带伊24岁有罕病的查囝去内政部移民署定情，伊讲已经捌交过相关的文件，无了解讲哪爱个补交咧。这妈妈目屎流目屎滴的讲哦，伊阁有查囝得爱照顾，哪有用登去中国办文件？直到我收到移民署那封信的时候，让我恐怖至极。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就这样那么粗鲁的跟我说，你3个月不办好，我就要把你遣送回去。你说不怕是不可能的。警署激动流目屎，6岁张妈妈带24岁罕病查某囝露露，昨日到内政部移民署外来定情，因为伊顶地也收到补交送是原籍证明通知，爱伫3个月内补件，若无会注销户籍，互张妈妈真歹接受。我爸爸要来办探亲，大概在2015年左右，所以我当初都有送过除籍资料，包括公证什么的。我没有，你要我证明我没有，何等荒唐！我交过除籍证明，政府会查不到吗？我要个公理，你政府凭什么要我跑？我就是没办法跑。他1个月只有15000块的退休金，他要照顾一个家庭。张妈妈一走，张爸爸也垮了，孩子也垮了。强调已经缴交相关文件，张妈妈一直讲唔知影即马要安怎补交。佮指出，因为家庭的状况已经排半工，转到中国去重新找流程，而且6月会公布的4大情况会当户籍替代，家己恐惊也无符合。我身体是可以的，可是我要照顾我女儿。我就算10年没回去，可是我以后回去，万一去祭拜我的父母的时候，为什么还是要我出具？我不想揣测这个移民署我收到这封信的恶劣的动机。移民署由移民事务组长官出面接张妈妈的定情批，佮发出声明回应。相关个案会当透过服务专线，也是电子信息反映，会检讨执行必要性甲人道需求，会会同陆委会甲海基会等机关一案一案处理，提供必要协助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